宠物盛行的年代，宠物一只比一只嚣张，宠主想要亲近一下也不行。奇怪的是，当他们遇上小主人，画风完全不一样。看看这边，小主人一直在哭泣。鹦鹉吼拉模式开启，站在一边不断地唱着歌，逗趣着。小主人在吃着零食，鹦鹉站在一旁简直掏碎了心，生怕小家伙噎到了，一直目不转睛地盯着。这是把宝宝当成了自己的孩子了吧？发现小宝宝大把吃着零食都掉落在地上，他贴心地上去将其用嘴都给捡起，尖尖的嘴巴贴着小主人时非常小心翼翼。这暖心的模样让众网友都笑喷，这比亲妈还谨慎呢。照顾小主人，许多宠物都比妈操心。看看这狗子，自己都困得不行，却牢记照看小主人的责任，太暖心了。